Hello， 老三疯，哎呦，到老家了啊！开吃开吃，大骨头，搁外边吃了？完吃面是吧？啊？搁外边。吃过吗？吃过了。来家吃。哎睡觉了。我今天现在，那我那大的明天嘛，上前面的菜们，一家了。俺先吃过，俺吃过。下家吃。俺见识过了。俺烤肉啊。卤面。下地了。那那今天才打过。下面的。你按吧，是吧？这么大的，这肉给捆料的，就跟家也差不多。哇，脱骨了啊！什么地方？哇，这肉。好吃啊，哇，自己炸烧的，跟酱骨头一样。爽。
哇，从早上一直煮到下午，用那种烧炭的小炉子煮的啊。自己，你忘了？干嘛？喝多，睡觉。来吃饭。那朋友们，视频就拍到这里啊，放几只苍蝇子，今天没有戴手套，不好意思啊，拜拜。